上帝的话会再去更新咱的意念，互咱深知咱是上帝所拣选、被祝福的人。早就定着为着你备办百般的福气，总是咱有真济无法度领受，是因为撒旦魔鬼欺骗咱。所以伫今仔日，咱需要讲主啊，我愿意实行你的旨意，行伫正路，行伫光明的道路，牵条伫你，互我会当去领取你为着我备办的福气。